Free throw line, part one. What's up, everybody? 我是小编秋迪。喜欢亚洲篮球的朋友可以点击右下方红色按钮进行订阅。尽管之前已经做了很多期关于 Zion Williamson 的视频，但是小编还是忍不住想要介绍一下他这次可怕的罚球线起跳扣篮。我们都知道 Zion Williamson 是身体素质爆炸的怪物，他身高2米03，体重却达到了惊人的272磅，也就是123公斤。123公斤是个什么概念呢？壮士如牛的勒布朗詹姆斯体重也仅仅是110公斤，而在内线靠蹲位吃饭的中锋考辛斯虽然重达120公斤，却仍然比Zion的123公斤的体重略输一筹。顶着成年内线的体重， Zion 却很少依靠力量在低位作业，他更喜欢持球面框进攻，也经常在比赛中完成不可思议的扣篮。他可以在反击中高速持球推进，单脚起跳完成弯弓暴扣。我们也在比赛中看见过他双脚发力完成360度风车扣篮，引爆全场。在 Zion 之前也有很多年少成名的高中扣将，但他们都很难像 Zion 一样在比赛中自如地切换着单双脚完成扣篮。举个例子，像依赖双脚起跳的火箭球员杰拉德格林高中时期就获得过麦当劳邀请赛的扣篮冠军，更是在07年拿到过 NBA 扣篮大赛的冠军。但在实战中，双脚起跳制约了他扣篮与运球上篮结合的能力。曾经以扣篮闻名全国的德罗赞则是一个单脚起跳的选手，他擅长在转换进攻中完成反击的劈扣，但他的扣篮总会让人觉得缺乏一些双脚起跳带来的冲击力。而 Zion 却可以在比赛中根据自身的速度和与篮筐之间的距离熟练地进行单双脚的切换，这种与生俱来的距离感和协调性使得他成为了跨时代的实战扣篮奇才。说到罚球线扣篮，乔丹早在1988年的扣篮大赛上就完成过类似的动作，他在空中折叠的经典镜头更是成为了乔丹公司的标志。近些年来也有扎克拉文这样的扣将重新演绎罚球线扣篮，在16年和戈登的那场传奇的扣篮大赛上，拉文分别完成了罚球线空中接力、罚球线大风车以及罚球线双腿间换手扣篮，震撼全场。扎克拉文也因此一战成名，摘得了当年的冠军。和前辈的这些罚球线扣篮比起来， Zion 的这记扣篮可以说是毫不逊色。其一是因为这是一记实打实的罚球线扣篮， Zion 起跳点是完全在罚球线之后的，而乔丹和拉文的扣篮都有踩线的情况出现，起跳距离也因此略有缩水。其二是 Zion 并不是举着篮球进行助跑的，而是在运球的情况下完成的这次扣篮，难度也是陡然剧增。其三，最可怕的是17岁270磅的 Zion 完成起来给人感觉十分轻松，甚至感觉毫不费力，让人不禁好奇这个孩子的极限究竟在哪，还可以完成哪些更为疯狂的扣篮。如今高中生排名第二的 Zion Williamson 将进入著名的杜克大学，开始自己的 NCAA 生涯。小编也期待这名著名的天才少年在老 K 教练的指导下上演更多精彩的虐筐表演。最后给大家送上小编私藏的扎克拉文在训练时完成的罚球线转身360度暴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欢迎订阅和留言。这里是小编秋迪，我们下期再见喽， Peace。Yeah!